2017宜兰情人节扩大南方澳双场域，三星大义涌泉池改造，紫薇潭年底完工，影像新乐园7月29号开幕，首站巡回到中心。圆山节头份文化节传承推广歌仔戏，三星彩绘油桶亮相，手写明信片邮寄回忆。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7月26号的宜兰新闻，我是黄文淑。2017年宜兰情人节即将在8月26号到28号来举办，今年的地点跟去年一样，是选在南方澳，将以跨海大桥来作为鹊桥，并且规划在第三渔港以及豆腐夹双场地，到时候除了举办音乐会，还有文创市集、星光电影院、爱之船等等，欢迎大家来一起共度浪漫的情人节。8月28号是七夕情人节，县府一年一度的情人节活动也正紧锣密鼓筹备中，日期定在8月26号到28号，地点和去年一样，在南方澳甜蜜登场。我们主要是探讨以前的一个成效之后，我们觉得有些东西只有单纯一年那个效益跟周边没有办法串联，所以从效益面我们希望延伸之外，有些设施因为如果能够连续两年，我的设施才能有比较永久的放在那边，那这样的话我们在规划的时候就可以让它变成比较固定化设施，比如说一些灯具或装置艺术，然后除了在情人节那三天之外，其他的部分业者那个民众也可以去那边享受。县府把南方澳跨海大桥装饰成鹊桥，不过和去年不同的是，今年规划成两个活动场域，分别是南方澳第三渔港和豆腐夹，并安排了音乐会、文创市集、星光电影院、爱之船，让大家甜蜜过七夕。今年的情人节场地还是在南方澳为主，然后延续去年的一个风格，可是我们有扩大几个特点。第一个是说，我们把那个场域来讲，除了去年的第三渔港之外，我们也有在豆腐夹，那配合相关的工程完善之后，我们呈现给另外那个县民的一种新的风貌。今年情人节的暖身活动从8月5号开跑，连续3个礼拜6晚上在豆腐夹海滩规划仲夏音乐会，邀请艺人来表演，在海边吹风放松听音乐。宜兰新闻记者黄竹汉报道。天气好热啊，要去哪里玩水？三星大义路旁有一座0.8公顷的涌泉池，地方争取改造成清水景点。县府公旅处今天来到现场简报，确定改造计划将在8月动工，预计年底前就可以完成。到时候宜兰县将增加一个玩水的好地方。位在三星大义旁的涌泉池占地0.8公顷，常年有天然涌泉不断冒出，地方希望改造成清水景点，所以在议长陈文昌与地方民代的要求下，宜兰县政府公旅处今天到现场简报，表示改造计划8月动工，预计年底前就能完工，成为区域型的清水设施。大义这边的一个涌泉池啊，它是一个大概就是周边一个很环境蛮优美的地方，也是地方的一个大概临那个省道旁边的一个景点。那现在我们因在水利署那边有一个水资源基金的经费，有一个400万的一个经费的补助，那我们利用这400万的经费来把这周边的环境做一个准备，做一个人行的步道，让地方的民众或游客能够在这个步道周边能够大概做一个简单的一个游憩行为。那当然不是一个非常大的一个整个的游憩景点的开辟，不过是一个大概社区型的一个简单的步道跟整个环境的一个准备，大概在今年年底我们就得要把这个工程完工，所以大概在年底这个地方就是一个区域型大概一个游戏的一个小景点。水利会吼已经同意300几万吼，要甲咱这截流了，对啦，甲这我拄仔讲遐落水拢扣掉，吼另外出一条沟啊排伫水尾去安尼，所以这个落水就解决了，这个底下以后就会变真清气啊。啊，咱泉州即摆要来施工，就是头前这个所在，就是南平这个所在，要做一个步道。啊，一抓这个树啊来做绿篱，啊，一挂这个休闲的设施，大家在这只佚佗啦，做只散步啦，啊，有只椅啊通啊坐，啊，这个东边的所在要做一个平台，吼、哦，做一个观景平台就对了吼。这是第一期的工程，未来咱会当变做一个清水设施就对了，大人囡仔在这热天啊来这耍水，来这佚佗。三星大义路涌泉池临近地方信仰中心紫薇宫，地方把此处取名为紫薇潭，公旅处将清除淤泥，打造凉亭设施与清水步道，完工后渴望成为大义地区的休憩景点。
宜兰新闻记者刘耀珍、实习记者高平主采访报道。今年暑假宜兰最夯的一个新景点是中兴文创园区，从7月22号开始试营运。为了持续的累积文化能量，文化局特别举办影像新乐园主题活动，内容包括了国际影展、专题演讲、纪录片工作坊等等，将在7月29号开幕。所有的活动都是免费的，欢迎大家一起来参与。以全民玩影像概念为出发点的2017影像新乐园，7月29日将在中兴文创园区盛大开幕。文化局长李志勇与多位大导演今天提前为活动暖场，宣告第一档影展台湾国际纪录片巡回展周六盛大展开。导演曾文真称赞中兴文创园区是非常棒的影像育成基地，有机会渴望成为宜兰的骄傲。来县政府这么有魄力的把这样关键其实是给宜兰人哦，留给宜兰，因为我觉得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基地哦。我们希望这个地方是可以常常可以经营下去，而不是就是一下子被丢掉的。鼓励影像创作或是对影像创作非常有兴趣的人，是可以到这边来这个练过功夫的。所以你会看到我们的讲师群里面有非常非常资深，然后已经有非常丰富创作经验的这些导演们，那请他来这边做一个授课。所以我希望是在这样的一个做历程，然后又做一个鼓励创新，然后又做一个美学推广的情况下，把这个空间去做出去。我觉得我的感动是在于说这个地方留下来，那希望这个地方以后会是宜兰人的骄傲，我就是宜兰人。那我觉得很多人也会到这边来跟大家去基本上跟大家去学习。文化局长李志勇表示，影像新乐园推出五大系列活动，包括影片放映、系列座谈、摄影课程以及纪录片工作坊。第一档影展台湾国际纪录片巡回展，汇集19部国内外经典作品，都是免费入场，欢迎大家参与。我们的影像新乐园我们介绍了很多的国内外的精彩的一个纪录片的一个内容，跟大家做一个分享特别是我们今年会把台湾的国际纪录片的巡回展有九部的国内外很精彩的纪录片在这个地方会呈现给各位来共同欣赏。那其次呢，我们有一个技工影展另外还有一个台湾国际女性纪录片的巡回展所以我们这些的重要的一个影片的一个来源，都是从我们的国内外很重要的精彩的纪录片的成果跟大家做一个分享这个在我们宜兰可能之前都比较不容易看得到的一个珍贵的一个作品，所以我们很欢迎县内外的朋友，我们完全是免费开放而且我们除了影展之外，也有举办一系列的专题的演讲，还有我们的一个摄影的一个练功坊，也就是我们的工作坊这些可以让我们的县内外的朋友能够亲自跟这些所谓的摄影跟纪录片的大师学习怎么样的做摄影跟纪录片的制作过程。中兴文创园区在7月22号试营运，定位成宜兰的文创基地。为了让园区文化能量能持续累积，文化局特别从7月29日到11月举办影像新乐园主题活动，包括国际影展、专题讲座、纪录片工作坊等等，期待引进各方的影视资源，让全民轻松玩影像，也把影展融入在地生活。宜兰新闻记者刘耀珍、实习记者高平主采访报道。员山乡街头份是歌仔戏的发源地，连续举办第八年的街头份歌仔戏文化节活动，将在这个礼拜六日在街头份文化广场举办。活动除了有街头份歌仔戏班的精彩演出，还邀请了歌仔戏新秀传承班的小朋友，还有莱阳戏剧团压轴演出，是今年暑假最精彩的一场歌仔戏飨宴。两位小朋友精湛的表演，歌仔戏新秀游纯玉同学专业的反串演出，看不出来只是一名国小学生，传承独特的唱腔，搭配传统的服饰，稚嫩的小朋友唱着古老的文化，惟妙惟肖的演出，唤起人们心中的传统文化。你有演过小生吗？有啊。那现在又变成小旦了，对不对？对啊。那差别在哪里？差别就是
就是一个脚步，就是一个身段比较大，然后一个身段就是比较收起，就是会想要演小生的时候，就是又想要演小旦啊。那以后比较有出路的。对啊，觉得很漂亮。然后之后越学就越有兴趣，然后就越想要学下去。而且这里是哪里的发源地？歌仔戏的发源地。未来有什么愿望？就是希望可以把歌仔戏发扬光大，然后继续演下去。今年的歌艺文化节内底吼，我特别有加入社区的迄个元素伫内底吼，比如讲宜兰市伫甲阮隔壁中有几个社区，有四五个社区，我们扩大办理，把他们拉到我们社区来结合吼。那中间我们也结合了文化局这几年培育的新秀吼，那新秀已经培育三年了吼，他们有这样的毅力吼，把歌仔戏文化这样的进行传承，还有进行学习，好那。喂，啊，咱看咱歌戏未来一个戏目去只。圆山街头饭是歌仔戏的发源地，因此连续几年举办歌仔戏文化节，由地方结合兰阳戏剧团，坚持推广这份传统艺术。尤其在宜兰河下游的宜兰市五个社区，也来共襄盛举。像咱街头饭是宜兰河的顶游，过来咱有五个社区参与的，包括七个泰山、恩平。新鲜佮新东，拢是伫宜兰河中段即个流域，所以即个歌戏的发源，佮咱的宜兰河啊，一定是息息相关啦。爱好传统艺术的民众，7月29号、30号可以到街头凤文化广场，现场有一连串的活动节目，另外还有滋滋豆腐乳、脸谱的 DIY 体验，邀请大家一起来到老街。宜兰新闻记者张丽玲，实习记者陈明芳采访报道。除了歌仔戏之外，今年的暑假又有一场偶戏盛会，这是由无独有偶剧团邀请了德国偶戏艺术家爱丽丝来到宜兰，进行为期12天的悬丝偶大师班的课程，教导大家如何制作悬丝偶。在德国老师爱丽丝的指导后，学员们将原本废弃的伞骨架，经过自我创意发想，制作成各种奇异的机关偶，活灵活现的演出令人赞叹。只是几天前的他们还是一窍不通的新手。独有剧团主办这个2017的悬丝偶大师班哦，非常难得，我们再度请到德国的悬丝偶老师 Alice 来到台湾。那 Alice 非常特别，是其实现在世界上学悬丝偶的人越来越少，然后大部分是传统的，可是 Alice 她有这个当代创作背景，她可以做偶戏的导演，然后她自己也表演，然后戏偶的设计制作哦，她全部都会。所以其实我们这一次课程就很扎实，我们就带学员从零到有。无独有偶剧团表示，因为这位来自德国的资深悬丝偶大师爱丽丝在国际上相当有知名度，因此举办这场研习营马上吸引来自国内外艺术爱好者的参与。除了学员感受戏偶的魅力外，老师在活动过程也有互动的学习。这次他自己挑战也很大哦，因为其实有16位学员，然后我们只说好两只雨伞，你们可以去变看变出什么，结果每一个人变出都不一样，所以变成老师要开始一直苦思说怎么帮这16个学员都设计不同的机关。对，所以老师跟学员就一起工作，一起努力把它想出来，所以对他自己收获也非常的大，收获很多。像我，因为我们整只都是自己做的，然后就是对于他付出了很多心，希望可以再多学一点，再多学各种偶戏的东西。是在朋友的就是帮助下才了解到有无独有偶剧团，然后在开设这个工作坊，然后就是有幸能够过来学习，这样。千里迢迢不会觉得很辛苦？
不会辛苦，但是也确实周转了很多，从飞机、火车、汽车就这样一路过来。对，来宜兰的感觉怎么样？什么都很好，就是太热了。好，谢谢。无独有偶剧团表示，未来将会邀请更多国际艺术家进行交流，提升在地民众的喜好兴趣，让丽泽国际偶戏村成为台湾偶戏艺术基地。宜兰新闻记者张丽玲，香港实习记者叶子晴采访报道。您有多久没有寄信了呢？三星乡公所耗资17万，在新的办公厅舍打造复古的彩绘邮筒，并且与中华邮政合作，今天是宣布正式启用，并且推出了16款的三星明信片。欢迎大家来三星旅游，并且别忘了寄张明信片给自己的亲朋好友，分享在三星的感动。在众人的见证下，三星乡长黄锡庸跟宜兰邮局副理陈金龙共同为三星复古彩绘邮筒揭幕。公所特别精选了16款的明信片，并也特制洛克码跟天颂皮的纪念戳章，让民众可以寄出属于三星的回忆。咱公所推出的明信片哈，隆重的是咱三星乡这4-5年来办了一个活动，一个建设真趣味，所以咱个念名哦来做明信片吼、哦。啊，伊个隆重的张数，隆重16张哦，也大家恁啊来，特别送你1张。这个皮糖徛伫遮啊，甲大家欢迎，欢迎来个公所，欢迎恁来个三星。当然，来个三星一定爱来摕1张明信片哦，甲落落去寄家己，还是寄朋友拢会使。欢迎大家来三星寄1张片。那大家都知道三星的农产品、哦、非常丰富、哦、那这个观光资源，乡长来创造这个观光资源，来带动我们三星的一个观光、哦、我相信那么有创意的一个邮筒，以后一定会有很多观光客来这边打卡、哦、或者来这边来游玩，然后有一个明信片。那接下来的服务，邮筒的服务是由我们邮局来接棒。如果有观光客来这边，邮筒上面投了明信片呢，那邮局来后续做服务。高1.6米的彩绘邮筒，采复古圆柱设计，内容结合了摇摇洛克马、花海、樱花、蒸汽火车跟景观平台等地方元素，模样十分可爱。公所也特别请来了青橄榄舞团的小朋友献舞庆祝邮筒启用，并也请他们担任手头族，成为复古邮筒的第一批使用者。这个皮筒等于嘛是咱三星景点的宿命。啊，比如讲，伊内底啊有为咱天上碧火车头哦，以及咱安龙溪哦啊等等的一挂真水的景点哦，几落年来发展咱观光的建设，所以这当阵来推出这卡观光的皮筒哈，更加是有伊的意义哦，嘛甲咱三星的观光。啊，是一个迈向另外一个里程碑啦。哦，其实它上面很多我们这边景观特色，就是人家不知道。譬如说，像我们后面的伽马 K 那个桥上面一个 Love， 就是那个情人节的时候会有情侣在那边拍照之类的。像这些景点，就是比较外面游客可能比较不知道，然后我们本地人比较知道，可以让他们介绍给他们。就是跟平常看到不一样，比较多色彩颜色，就变一个观光景点吧，就特别比较好看的。就是让人看得很舒服开心。三义乡公所耗资17万元打造复古彩绘邮筒，启用后由中华邮政接手管理，平日是每天收件一次。乡长黄锡庸希望透过邮筒的设立，唤醒民众手写的温度，并把三星的景色跟好风光寄给亲朋好友，分享旅行在三星的感动。宜兰新闻记者刘耀珍、实习记者高平祖采访报道。买东西收到的发票您都如何处理呢？想要一一收集对了半天却一张都没中，想要丢掉又很怕有遗珠之恨，国税局推出的发票无纸化就可以解决这个问题。而宜兰联合券募基金会就呼吁乡亲可以将电子发票输入联券的发票条码，捐给联券基金会，一起来做爱心帮助弱势。
宜兰联合劝募基金会支援十多个社福团体，统筹募款分配给社福团体提供协助，而发票也是募款来源之一。但现在国税局推动发票无纸化，消费者不用索取纸本发票，申请条码一刷就可以把发票登录进手机账号中兑奖，因此捐给联合劝募基金会的发票数量有减少的情况。这个基金，我们不管借钱借钱都没钱敢帮忙啊，我们可以说这个窗口呢，都是在就是这个有困难有需要，我绝对尽量来帮忙。现在这个政府都推广这个电子的发票啊，电子发票现在目前啊，外面募这个发票来这个爱心这个捐款哦，这样点发票就是少去啊。联券推出捐赠电子发票爱心码，所以民众在消费结账时，可告知发票要捐给联券，直接刷进1667的条码内，或是利用联券的发票条码，一刷就可以把发票捐给联券，让民众更方便把发票捐出去。1667，宜兰联券需要你。今晚今天响应的最主要还是说，这个电子发票我哪收收未到，较早是拢落地个箱发票箱了，对不对？今晚的电子发票就没有了，没关系，直接在这个柜台里面的话，买米的时候1667，我们就可以到我们联券这边来，希望各位社会人士多多给我们帮忙。想要用电子条码的民众，可上宜兰联合劝募基金会官网下载列印，或是直接向联券索取，一起帮助弱势朋友。宜兰新闻记者黄祖翰，实习记者叶子晴采访报道。新闻最后来关心天气。根据中央气象局表示，明天台湾各地都是多云到晴、高温炎热的天气。接下来关心全台各地的天气状况。宜兰地区是晴时多云的天气，降雨几率10%，气温是26到34度。接下来关心渔业气象。以上是今天的宜兰新闻，感谢乡亲跟着宜兰新闻关心宜兰大小事。我是黄文淑，我们明天同一时间再会。欢迎的